每个家庭中的孩子都是非常宝贵的，教育是他们成长过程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经过证实，专注的孩子在学业上取得了很好的成绩，同时提高了他们的智力。首先，我们为您带来十条宝贵的技巧，以提高孩子的专注力和学习力。一、饮食。当我们谈论孩子的成长时，它与他们的饮食直接相关。在这里，必须知道营养是提高儿童注意力水平的主要关键。孩子吃得更好，可以很好的专注于日常活动。您孩子的认知功能受微量营养素，例如铜、锌、铁、硒和维生素 ACB 和 E 的控制。请确保您孩子的饮食中富含某些营养素，这些营养素可以使人集中注意力并集中注意力。具有高度专注力和专注力的儿童，在包括学习在内的每项活动中也将表现出色。二、常规。孩子的成长过程非常敏感，在这里父母一定有责任使自己的成长不仅健康，而且在某种程度上使他们保持良好状态。在这里设置历程是最大的帮助。父母应确保在日常活动中设定最佳的日常活动，以帮助他们正确的集中精力。最佳的程序可以为孩子的整体发展提供很多帮助，同时也是提高他们的表现的最佳来源。这样的例行程序中的一些，就像设定特定的时间来做作业、玩耍、吃饭、睡觉等等。这种安排良好的例行程序，将使他们始终做好充分准备，以面对既定目标的目标。三、非学术方法。应将学术和非学术方法作为您童日常工作的一部分。作为非学术方法，添加一些难题、测验和其他内容，这些活动将自动教给孩子更多有关专注的知识。重要的是，这些活动将提高孩子出色的解决问题的能力。学业常常使孩子精疲力尽，当您增加非运动方式的练习时，他们将帮助孩子提高专注力，这可以为学习提供很大帮助。四、小任务。大任务对孩子们没有太大的兴趣，他们在面对重大任务时往往会感到无聊，这种情况将严重影响孩子的注意力水平。在截止日期前将任何大任务分解为多个小任务总是明智的，这将激励他们以坚定的专注和专注来解决那些任务，这也是提高孩子注意力和注意力的最好方法。五、减轻分心。在儿童中很快就会分心，如果您希望您的孩子提高专注力和注意力，那么必须以最好的方式减少或消除他们的分心。这里的氛围是另一个分散孩子注意力的重要原因。当您的孩子专注于某事时，避免大声的声音、电视、音乐等，始终观察引起干扰的所有原因，并从环境中尽可能消除它们。六、休息。您的孩子每天必须充足的休息，确保您的孩子有充足的夜间睡眠，并在白天增加一些额外的休息。除了提供充足的休息之外，这还可以为孩子带来方便的活动，这可以帮助他们集中精力和专注于自己的工作。七、时间间隔。必须为孩子们在任务之间留出一定的时间间隔，例如连续做作业会使他们失去专注力和注意力，让他们一点一点地完成作业，确保一个接一个的时间间隔。这种工作既可以确保重点，又可以正确地改进它。八、称赞。您必须在每项活动中感谢您的孩子，孩子们把这种称赞当作最大的动力。一个有上进心的孩子经常倾向于集中精力，并集中精力完成获得赞美的任务。
你应该对孩子保持良好的表现，并给予适当的表扬。因为不正确的欣赏也会导致错误的方向。表扬是提高孩子专注力和注意力的最好方法，但是要平衡地做到这一点。九，活动改变。在孩子的日常活动中，改变活动是很常见的，但是在这里谨慎非常重要。孩子们正在成长，他们发现很难接受变化，有时这些变化会严重影响孩子的专注力和注意力，必须通过事先适当通知来添加活动更改。你应该使他们为更改做好充分的准备，以免影响他们的重点和专心。十，故事。向孩子讲故事或朗读故事，从小就表现出很好的积极影响。充分利用这种朗读故事的方式，可以提高孩子的专注力和注意力。阅读故事时，听力和理解能力将得到很大提高，这主要是由于孩子对活动的关注和专注。因此，朗读故事是提高孩子专注力和注意力的一种行之有效的做法。